2011年10月5号，乔布斯去世。一天前 ，iPhone 4S 由在这一年8月24号新上任的苹果首席执行官库克在其主持的发布会上发布，而第二天，乔布斯的去世也代表着库克正式成为了苹果公司的掌门人。在他上任之前，有关于苹果下任 CEO 的传言就非常多，有人说苹果董事会想从外面空降一个 CEO， 也有人说当时苹果的首席声优、首席设计师将会继承这个位子。然而最终的结果都出乎了他们的意料，在当时几乎所有人的眼中，库克都是一个看起来安分守己，没有乔布斯那样的进取精神和远见卓识的人，他似乎也没有资格继承乔布斯的位置。人们对于库克的了解也十分少，他很少在媒体前出现，甚至此前苹果的宣传片也没有他的身影。 iPhone 4S 发布后，首周末销量超过了400万部，然而之所以取得这个史无前例的成绩，也是因为民众都将其当作是乔布斯的遗作，就连苹果的死对头微软都被乔布斯降了半旗，乔布斯的个人传记预订量更是暴涨。库克就和从前一样，没有任何人在意他，直到后来在他掌舵下的苹果发布了一个又一个在他人眼中背离乔布斯精神的产品，他本人终于迎来了足够多的关注以及随之而来的各种各样的非议。渐渐的，库克在不断的非议中已经掌舵苹果9年多，而他手下的苹果也成为了第一家市值破万亿的科技公司，直到今天也仍然是数码圈中的主角。本期人物志，我们就来了解一下看起来平凡的蒂姆·库克的前半生。1960年11月1日，库克出生在美国的阿拉巴马州，父亲是造船厂的工人，母亲就是家庭主妇。不同于那些天才般的名人，往往都有一个悲惨的童年，并导致性格极其叛逆。库克和父母的关系非常好。1978年，库克进入奥本大学就读，而进入这个大学的理由之一便是离家近，车程仅仅3个小时。在他眼中，工薪家庭的孩子都去了奥本大学，我觉得我跟他们是同类人。1982年，他获得了工程学士的学位，他研习的产业工程学便是因为研究如何优化一个复杂的系统，使这个系统效率变得更高，减少浪费，实现资源的充分利用。在大学期间，库克做了一个优化当地红绿灯的指挥系统，使得红绿灯的时长得以动态调节，来减少车辆的排队时间。后来当地的交警就真的采用了这个系统。毕业后，库克加入了 IBM， 在 IBM 的工作便是管理供应链，一直到离职前，库克的职务已经变成了管理北美事业部，负责整个美洲的 IBM 产品制造。据他自己回忆，这非常困难，因为供应商太多了，不止一家，如果你弄得不对，要么你发不了货，要么你就被积压的库存给困住了。在 IBM 的这段经历也为他日后令人称道的供应链控制能力打下基础。 IBM 对库克也很看重，作为重点培养对象，库克被送入杜克大学的福库商学院攻读工商管理硕士的学位。就在库克的人生顺风顺水的时候，似乎生活也要开始像以往的剧本一样安排一些磨难在库克的人生道路上。1996年，他被医生诊断为多发性硬化症，这个病症状繁多，从头到脚都会受到影响，而且很难痊愈，这对于当时的库克来说无疑是一个晴天霹雳。不过很快医生便发现他误诊了。没吃了。虽然最终虚惊一场，不过这也使得库克在以后的人生中十分注重健康问题。在1998年初，库克在当时的一家顶级的个人电脑公司担任副总裁。就在此时，一家濒临破产的小公司，他刚上任的 CEO 通过各种渠道想要与库克见一面。库克见他如此执着，便答应见了一面。这个执着的 CEO 便是史蒂夫·乔布斯。当时的乔布斯刚刚回归苹果不久，他将苹果十分庞大的产品线砍到只剩4种。之前苹果因为断货损失了10亿美元的订单。有学者认为这次的损失堪称史上最大的供应链灾难，甚至戴尔公司的老板更是扬言，如果他掌管苹果，他会选择直接倒闭。乔布斯虽然大怒，甚至公开回怼，但是内心却十分羡慕戴尔为其公司打造的完美的供应链体系。而像戴尔这样的供应链人才，在当时的美国也就只有库克才能与之匹敌了。
乔布斯与库克的会谈并不是酒逢知己千杯少的彻夜长谈，事实上他们只谈了5分钟。库克后来回忆这次会谈时说，他燃起了我青年时的雄心壮志，他让我相信如果我们并肩作战，推出好的产品，我们一样可以改变世界。我被他说服了，我接受了这份工作。时至今日，那次见面已经过去了17年，而我一次都没有后悔过。库克一直是一个保持理性的人，然而他当时权衡利弊后，第一次背叛了自己内心深处理性的声音，做出了这辈子最任性的决定，加入了苹果公司。这是一个看起来很浪漫的故事，不过要加一个附加条件，库克加入苹果第一年的工资就达到了151万美元。在加入苹果7个月后，他成功将库存周期由30天压缩到了6天。在库克眼里，库存就是魔鬼，于是他把库存压力转移给了供应商，开始外包生产。到1999年，苹果的库存少到只够明天和后天的量，与此同时还能保证不断货。库克成功化身库存克星，苹果的库存水平也在此刻超越了戴尔，苹果扭亏为盈。1997年还亏损10亿，1998年就已经盈利3亿。可以说苹果顺利度过这次危机，一半的功劳都在库克身上。2003年，乔布斯被检查出胰腺癌，从此乔布斯就曾多次将公司交给库克打理。尽管外界仍然不了解这位名不见经传的 COO， 但公司内部的人员却已经开始领教这位甘地的威力了。他永远是第一个上班、最后一个下班的人。不仅如此，他还会在每周日的晚上开电话会议，在凌晨3点45分的时候也能及时回复员工的邮件，刨根问底地询问员工细致入微的问题。如果员工有误，他便能立即指出来，以至于有员工评价库克，他会用问题把你活活撕碎。同时，库克也开始启动在中国的布局。在说服乔布斯后，2004年7月30号，苹果在北京举办了 iPod mini 发布会，正式进入了中国市场。因此，尽管在外界看来库克成为苹果 CEO 很令人意外，但苹果员工却早已熟悉了库克的管理模式。在乔布斯去世后，库克便要开始接受外界挑剔的目光，即使出了一点差错也会被放大无数倍。2012年3月， iPad 3发布，由于只是升级了硬件，外界便开始认为没有乔布斯的苹果就没有创新，苹果的股价随之应声大跌。英国卫报对此发表了评论，我们已经越过了苹果的巅峰，从现在开始就是下坡路。到了2013年初，苹果的股价下跌至4240亿美元，此时的苹果急需要一份好看的财报。于是库克在3年内5次到访中国，截至2014年，苹果已经在中国开设了15家直营店，并拥有了7000多名员工。随着中国市场的崛起和西方市场的回暖，苹果在接下来发布的 iPhone 5S 取得了巨大的成功， iPhone 全系列的销量也突破了5亿大关。在2014年11月，苹果市值首次超过7000亿元，是谷歌的2倍。而到了2018年8月，这个数字突破了5位数，苹果市值突破1万亿。在乔布斯去世7年之后，苹果没有如外界预测的那样滑向下坡，反而继续居于高位，屹立不倒。当然，近年的苹果也并非一帆风顺，在市值突破1万亿后，苹果开始了奢侈化战略， iPhone XS Max 的价格也突破了1万元，销量却持续下跌，反而是不被看好的 iPhone XR 以及其继任者 iPhone 11还有 AirPods 等智能穿戴设备增长迅猛。时至今日，苹果的股价自库克上任以来已经翻了2番，但最近的环保设备 iPhone 12的发布也将苹果推向了舆论的风口浪尖。在我写这篇稿子的时候，苹果正在召开新的发布会，苹果的未来究竟如何，至少现在谁也不知道答案。库克显然不是下一个乔布斯，但他一定是最好的库克。今天就到这儿了，各位观众老爷，看在我通宵蹭热点的份上，给个3连吧，我们下期再见。